可能在上面。一定要躲近，先躲近了再去跟他打。还有其他哨兵在场吗？很好，我可以玩玩。小兵仇恨是怎么回事啊？他妈他都没动过，我操！好烦啊，这仇恨。如果当年我也会帮你，算了，现在不够。他没动过，这个小兵的仇恨拖过去了，我操！弄了两个刀。对面如果就没有提前上线，你 A 到第二个迅捷刚好到线上是能开始吃兵的。要看剑差在哪里呢？兵线就会 A 你，这边的兵就会 A 你，所以说撤退掉了，漏了四个刀吧。专门哨兵所不想的太多，道理很简单，见到这么多。换刀的情况下，打架的情况下，一定要猎杀怪物，但现在我们先不要。你要么就往左右走。幽魂鬼怪的习惯，至于蒙面。以前打峡谷之巅的时候，就是圣石是我意志的延伸。只要我有圣石武器，就不担心什么事。后面去打的对面二塔，净化你的罪孽。装备升级能让我如虎添翼。还是要海妖。海妖前期、前中期还是要强很多。邪恶在滋长。滚雪球的话。但我一直在经验上。扛了三个头。
出装的是吧？感觉我的弩变重了，也许是责任的重量。外表变了。手里圣石和圣女一样，你换掉了，不想换，我操。
喊你推死我，没推死露露，妈的一丝血差。一个当女人，我也会把你。算了，现在有就够了。他们不会再蹲我吧，兄弟们？我感觉这个老鼠不会走了。一二三四，六米。审判来临。You have seen the enemy。当初没想到自己会。这个装备他那个要老公打都打不过我的。如果不是这样出的话，我是三项的话，我打不过他，唐唐。只要我有血破了一只黑人，我血随便打他。经常就好了，感觉我的米变重了，怎么那么重？我听还是够了一阵，我听还是够了一阵。第三线直接血死我吧，第三线随便让对面起火一把。随便让对面起火。从没用过这样的武器，看来都没看过。去让对面起火，对面都要都打得挺费劲的哦。